是生活内大家需要的。大陆有这句话，我觉得讲得很经典：思路决定出路，没有思路就没有出路。各位，简辑一句，浓缩一句话：没有思路，可能是没有活路。你看很多有钱人，72位富翁活不过50岁。乔布斯先生富可敌国，思路偏差，必怕选错一，走错了门路，结果怎么样？是不是没有活路？我想我这句话没有夸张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大家来这边都要花点钱，那这个钱我们希望用大家之钱做大家之事，我们必须要有套游戏规则。这个规则从哪里来的？各位叫做，你们看贵宾卡的形式，再像我是华安的翡翠卡，这都是我的卡片。我从买他的机票、一般会员卡，一直申请到金卡，现在是贵宾卡。贵宾卡有什么差别？差别就是说，我去买机票的费用其实跟大家是一样，但是我的待遇不一样。一个不小心就升到商务舱了，我经常是坐在这上面，那偶尔也会坐到这前面。其实我买的机票都一样，这就是他们的福利的设计。我觉得这一套方法我们可以拿来用。那怎么用呢？